恒生指数8月14日收盘 25,183.01 跌 47.66 点。阴阳烛日线图呈阳烛陀螺，即日市中短技术指标逐转坏，特别是 MACDM 一在信号线 M2 下方顶背持向下，跌幅方升转跌不大稳。港股是日收盘即使低于开盘，也只是美市有协仓盘所生之象，尤其是下午市早段见25,379的全日最高便瞬间派发，即受制上日的25,490，且成交额进一步减少，显市场的观望甚至淡看前景态度开始转浓。恒生指数收盘已失由8月3日的24,230和8月7日的24,176形成小箱底的颈线25,201。技术形态转差，该会下市24,909、24,685、24,536 及24,376，初步阻力为25,379至25,490。往上为25,575和25,780。中国移动0941股东应占日利于2020年上半年达557.65亿元人民币。下同即使同比减少 0.53%， 为相对于2019年同期所减的 14.62%， 少减逾14%。亦优于去年全年减 9.5%。那因最是重点的非语音业务保持稳快的增长，并可见之于手机上网流量达为 8.6 千兆字节，同比增长 39.7%， 那于2019年同期飙升 1.32 倍至 7.1 千兆字节的高基础底下的快速增长，在新冠肺炎 COVID-19 恶疫困扰底下的难得表现，相信者会在相当程度受到若干城市封关是家居上网需求大增之使然。难得的是用户在恶疫之困底下仍保持增长，总用户于2020年6月末时达 9.47 亿户，净增长约1200万户，其中 4G 用户净增约2600万户至 7.6 亿户，而 25G 的套餐用户达7020万户，显然受惠于 5G 基站的建设达 18.8 万个的支持。中移动的最新业务发展策略所聚焦的当然是 5G 数据中心的新型基础建设，特别是 5 众之基础设数字化、生产方式数字化、社会治理数字化、工作方式数字化、生活数字化和 3 环乃线上化、智能化、云化。由是可测，中移动有业务和建设的强大基础优势，在 5G 新时代当会得益不浅。